大家好，为各位介绍什么样商品。那今天的车型是六代进站，那最新的 Apex 所设计生产制造的一组这个翘牌架哦，短牌架哦。那其实现在的牌架都没有很翘了，所以我们一般大部分慢慢的称为短牌架，可能比较多一点，比较适合，也比较贴切一点哦。然后短牌架的部分呢，就是呢把原厂的地方掏空。然后这一个比较特别的是 Apex 的部分呢，它是开模所制造的一个商品，它不是使用原厂下去做修改的一个商品。所以呢我们在这个部分呢，先让各位看一下它侧面的角度哦，侧面的角度。然后呢，因为它是短排架，所以呢它也是对应原厂的一整个弧度哦，它就是利用原厂然后做这个去开模，针对这个整个的这个弧度下去做这个修正，然后完了之后直接做射出的一个制作的一个方式，是比较花成本的一个方式下去制作的方式。那当然呢，好处就是呢，第一个价格呢，其实真的以开模具来说并没有很贵。然后呢，第二个来说呢，就是呢，它的一体感比较成熟。哦，不会有这个削短排架，但削短排架有些人削得很漂亮，有些人削得就很普通，然后呢就比较不会有这一方面的问题，说哦我削得比较丑或者是削得比较漂亮哦，因各店家而有所不同。那这组呢是比较成熟，直接上去而已哦，会比较简单这一部分。然后呢我们来看排的部分哦，那装起来的话我把这遮起来好，遮起来一点，双截的话正后方看起来就是这样子，往正后方看起来是这样。然后呢这组好玩的地方就是它有附送你一组这个白色的 LED 的大排灯哦。那当然了，大排跟这大排螺丝是没有包含在内的。我常常有些人呢，就说啊，是不是这样看起来呢？啊，是不是有包含这个、包含这个或包含动画？其实并没有哈。最好做的是要看商品以及商品的内容啊，那个卖场的内容的说明哦，不要看到黑影就开枪哦，卖快点欧亚的亏钱啊，很多人都是这样子哦，就是哦看到这个哦，比如说我这张照片哦，这个影片看起来哦。那事实上我可能是在拍翘牌，那可能他就觉得哦，是不是卡梦的部分哦等等，甚至就是说啊，是不是含这个这样一整组。那其实呢并不是这样子哦，还是稍微看清楚一下会比较 OK 的哦。然后呢这个是这个六代进站专用的。那当然啦，它的内装它的商品的一些质感，我们近拍的话我们可以看得到哦，还是有做一些卡梦的压花纹。但角度呢方面呢都还不错，我会觉得说并没有非常的翘。那我把镜头拉远让各位看一下啊，其实它真的没有很翘，甚至呢没有到45度哦。那整体的一个视觉的掏空感也不错，会比较不错。但有些人问说啊，这样会不会比较喷？会，平良心说一定会，会跟你说他不喷的绝对是说谎的人。但是呢你自己要做一个考量，就是在漂亮与不漂亮之间自己做一个选择。那当然后面有些人可能加一个消毒组啊什么之类的，但是呢这个你必须自己去权衡你自己的需求。那你说像R1 啊，像这个 Ducati 啊，这个1199啊，或者是一些超跑啊等等，你说 R1 R6 这些，你说它后面会不会喷？还是喷啊，但是你必须在喷到什么样程度之间，你去做一个平衡，去做一个你自己所喜欢的一个这个条件的一个能接受的一个条件的一个范围哦，这个大家看个人的哦。那至于这个看个人会觉得说，有些人说我就是要漂亮，那有没有喷我无所谓。那当然你可以自己加，我们刚刚讲到你可以自己加一个消毒组什么之类的，或者说其他的方式你自己去解决，然后说下面再抓加个小压尾啊什么的
哦，那当然有多种的方式可以下去做。那希望朋友们可以参考刚刚活动麦克账户及精品来做个选购，谢谢大家。